看时钟信号分布简图 ，CPU CLK 和 MCH CLK， 这里标有100、133兆赫兹，说明这个频率是可以调节的，既可以工作在100兆赫兹频率，也可以工作在133兆赫兹频率。那么它是怎么样来进行调节的呢？我们看这个表 Frequency Table FS4，FS 即 Frequency Select Net， 频率选择锁定。它跟电源管理芯片一样，也是根据几个引脚来调节。比如说现在 FS4 至 FS0 是11101， CPU 则为100兆赫兹，3伏66为66.67兆赫兹， PCI CLK 为33.33兆赫兹。如果 FS4 至 FS0 是11111， CPU 为133.33兆赫兹，3伏66和 PCI 应用为标准频率 66.67兆赫兹和 33.33兆赫兹。FS4 至 FS0 是11110， CPU 为200兆赫兹，这里同样是标准频率，还可以有其他的组合，比如00000、01111、10001等等。大家注意看，只要 CPU 的工作频率为100、133、200兆赫兹时，3伏66和 PCI 才保持不变。CPU 在其他频率时，3伏66和 PCI 也随之改变。由此可知，只有当 CPU 的时钟频率为标准的100、133、200兆赫兹时，3伏66和 PCI 才锁定为标准的工作频率。好，我们来注明一下 FS4 至 FS0 引脚。FS4 第10脚，FS3 第7脚，FS2 第6脚，FS1 第23脚，FS0 第22脚。我们看一下调频的方法。早期的主板是采用 DIP 跳线开关设置，即像这种双链直插式把位开关。这样调。现在这种基本上淘汰了，一般直接进入 BIOS 设置。大家可以在启动电脑时按 Delete 键或其他提示键进入。不同的 BIOS 设置方法略有差别，一般都可以找到 Frequency 菜单。进入后可以看到 CPU Host Clock Control， 此时 CPU 时钟设置为 Disable 禁用，下面的 CPU 工作频率为100兆赫兹， PCI AGP 工作频率3366 Host DRAM Clock Ratio Alt CPU 内存时钟比率自动调节。大家看下面的 Memory Frequency 为266兆赫兹， PCI AGP Frequency 仍然是3366。我们现在将 CPU 时钟由禁用改成 Enabled 启用，此时下面两行灰色字变成正常颜色，表示 CPU
和 PCI-AGP 时钟可以调节。我们转到 CPU 频率选项，在这里输入数字，将100改成133。大家看，下面的内存工作频率随之改变，由266变成了354。我们再改成200，内存的354又变成了532，转到 Fix PCI-AGP Frequency， 可以看到能够将工作频率适当调高。我们还原，将 CPU 频率恢复到100兆赫兹，这是根据 CPU 内存的性能和质量将其工作频率适当提高，这就是平常所说的超频。大多数主板都支持 PCI-AGP 时钟频率的锁定，我们将其固定在标准工作频率附近，这样无论使用多高的系统时钟，都不用担心硬盘、显卡、声卡等设备的安全了。如果没有这一行 Fix PCI-AGP Frequency 设置的话，说明主板芯片组和 BIOS 程序不支持 PCI-AGP 的时钟频率锁定，那我们超频需要谨慎操作，以免损坏硬盘或 PCI 显卡等设备。这是因为系统时钟频率提得过高， PCI-AGP 的时钟频率也就都提高了，而它们有一定的限度， PCI 的33兆赫兹提高到41兆赫兹， AGP 的66兆赫兹提高到83兆赫兹，都将导致硬盘和显卡不能正常工作，这是请大家要注意的。根据刚才的分析，前面我们测到的 CPU、PCI、AGP 都是标准频率。下面我们再找时钟 IC 的其他输出角，把它附近的贴片电阻全部找完。2159、2705、2706都是822，应该接供电。真爱美神智分明的。没错，这个上面还有2693102，没有接供电。是接的第一角102另一端接地。再看这一边，两个贴片电阻，上面2140、220，下面2137、102。102电阻也一样，一端接第48角，另一端接地。220也接到了第48角，另一端去了别的地方。为了准确知道第48角通过220向血提供时钟频率，我们首先需要知道它输出的时钟频率是多少。下节课我们再进行测量。好，我们再来看学习几个要求。一、时钟频率调节的方式有哪两种？分别如何进行调节？二、根据自己主板的实际情况，在保证安全运行的前提下进行超频。